好莱坞电影《钢铁人》能够一飞冲天，展现超级英雄气概，现在一般人也有机会变身成为钢铁人。英国有一家公司最近就研发成功了轻便的喷射飞行装备，只要穿戴在身上就能够一步登天，在天空翱翔，模仿钢铁人过过干瘾。现在带您来看到罗大佑的演唱会呢，在今天晚间在台北小巨蛋登场，也带来了多首经典歌曲，嗨翻全场，带您来看现场的情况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是丁欢，晚安，我们再会。